接下来，我们就得为自己的午餐做准备了。 菊萍，你要做什么？我给你打下手吧，好吗？您会做饭吗？我会，但是不是很好吃，就拿不出手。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，康辉老师本着女排永不言弃的精神，然后备将之后再次起飞了，乡亲们，康辉哥起飞了。昨天备将是今天备将的是吧？对，就是刚才早晨。 我们期待着康辉哥胜利和我们回去。胜利会是，我给他做了一个炒个扁豆吃。哎，我今天把话撂着。小撒，别撂。小撒，马上雷暴又来。我跟你说，康辉，康辉还得回呼和浩特。来，有一个菜特别适合你来，你抢一下，夺笋。夺笋。康老师，我夺笋了啊。来。 来，刚才来了，怎么俩人要用我们仨人？小时候干的就是这活。哎呦呦，什么？你差点误伤，让你夺个笋吧。没事，没事。飞过去。哎，主管，我替你扇他。你真的？ 这吓他跳！央视 boy 岌岌可危，这笋这么嫩吗？